白雪妹妹，我有事情要出去一趟，你能帮我照顾一下我的宝宝吗？放心吧，贝尔姐姐，我肯定能照顾好她的。那就拜托你了，这是她的东西，我走了。哈哈，妈妈，好乖的小宝宝呀，他好可爱。是呀，和你小时候一样。妈妈，他怎么了？应该是饿了。小白雪，快帮妈妈把她的奶瓶拿出来。给你妈妈。小宝宝，小宝宝，快吃吧。让妈妈来看看。原来小宝宝是尿了啊，没关系的，换个尿布就好了。好了。妈妈，你快看，小宝宝笑了，他变得可真快。我小时候也是这样吗？当然了。真是太可爱了。妈妈，我能抱抱他吗？可以，但是你要小心一点啊。放心吧，妈妈。给你。是小宝宝。妈妈，小宝宝又尿了吗？应该不是，这次应该是饿了。来，小宝宝，喝奶奶了。喵喵喵喵。照顾小宝宝可真麻烦呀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是吗？